自台北市立重庆国民中学，希望各位毕业生怀抱着你们的梦想继续前进，分别是为了创造更美好的一个旅程，飞向梦想。这3年或许有辛苦，或许有辛劳，但是面对未来，相信我们一定都能够创造属于更多属于我们自己的故事。再会了，祝各位毕业生鹏程万里，一帆风顺，校园。